2、3的，听到等，好，听到3的时候再跳哦，准备哦。好，先用自己的方法跳，像是青蛙跳呢，还是蝗虫跳都可以哦。好，准备哦，1、2、3，有的跳好远哦。好，等，好，现在再回到线后面。好，我们来学一次袋鼠怎么跳哦。好，先看老师。好，袋鼠会把前面的2只手先去碰它后面的脚，蹲下来。哦，然后跳的时候会先把身体卷起来哦，跳的时候身体再往前拉直直的。哦，好像要去抓蝴蝶的样子哦。老师跳一次哦，这样子。1、2、3。跳很远哦。好，准备哦。好，我们来学袋鼠跳哦。先把手放在后面的脚上面。好，准备哦。好，想象你是一只可以跳很远的袋鼠哦。1、2、3。好，小心。好，慢慢来。好，那好，拍一拍。好，再一次，再到线后面来，可能会越跳越远哦。好，再一次。前面越跳越。好，准备哦，准备好，1、2、3。很好。好，那现在我们要练习哦，练习那个。好，跳得跟便便一样圆吗？好，我们再回到线后面。